相骗我呢？伊若无跟我骗过，伊伫咧做工厂，我干嘛这么相信伊？错哩。好啦。实在哦，你是做凊彩的。哎呀，你怎会个性就好？我不只要跟你讲，其实我误会你这么久，总是爱跟你换一声新的。过去是我毋捌代志，才安尼对你无礼貌。过去代志个寸土山，无一定是你老爹在天之灵有必要，互咱两个人会当恢复感情，是安尼。你有一个真好个归宿，只是这是安怎？放心啦，爱是牺牲，毋是占有啦。我虽然咧爱你吼，我夫人啊拢做清楚个啦。你咧爱我？伊暗中乱在咧牵线，你拢无感觉吗？无感觉啊！我拢叫伊去救你呢。你救我，我本就应该爱做呀、啊。我做的是吊顶的头颅，我要来救苏林的人啊。哪知影啦？我以为讲你借阮老爸的头颅，阮老爸甲你牵线，所以你就爱救我。无介意你啦，所以你救伊这一辈，我无感觉。是啦，那论缘投无你的缘投啦，再叫你一面就缀你走啊啦。这是缘分，别紧啦，我嘛无计较。以后你就是阮兄哥，卡说讲你若欺负我，想讲你要嫁两个，你手给我摊掉掉。唔免啦，我嫁你好啦，那我嫁三三十个。虽然只我同性会当结婚，但我对你无兴趣。你唔，你过来摆弄起我的头章呢？你唔真有意思哦。丢你的头章，想要摆你的头啦。啊那安尼，以后阮阿爹这个亏都予你做，袂用心。爱登台吊顶，发公文落来，才会知影什么人继承台面的工课。是安尼是哦，啊那安尼好啊，阮阿爹，伊虽然即马人无伫咧，也毋过我是伊的查某囝，我赶快会当像阮阿爹安尼。爱你袂得这么幸福啦，我无得到要对你的身边啦。阮弟，你就是爱留伫遮就对啦。好啦，留伫遮，大家拢爱留伫遮，因为明年搁要来，非常感谢。感谢咱明天江和咱配音歌曲团有这个机会来到贵宝地。咱开幕是头一年，有三天的戏份，听讲明年要做秀啦。啊，那阮头家唔知要做几工哦，我再来甲伊瞧看卖。啊，非常感谢感谢咱台北的朋友金卡日报来到咱双溪，我知影非常的遥远，嘛无爱耽误恁坐车的时间，今台再相会，再会，再见。拜拜再会，再会，咱们在心里。那再见，又天光过，不敢讲出一句话。虽然暂时袂分开，总是有缘来做伙。情深深藏心底，今仔日我再相会。新年的。